就是你啊，开始。我们星期五好好看啊。为什么要这么笑？因为我觉得这舞很好笑。你跳得很好看啊，可是我不敢在他们面前这么跳。谁？在谁面前？干部面前。为什么？太紧张了。三。你为什么要编这种很怂的歌啊？他们教的。谁教？我们一直笑了，一直咳嗽。好悲惨哦。可以放大啊。咳嗽还没好啊你。快点，跳舞还不错看。就一样啊，后面都一样啊。再跳一次看看，认真一点。好笑。谁编的？就他。我都跳干嘛呀？你那年轻人跳就要豪放一点啊，一个人跳，一起跳，几个人？我们有五个，会刷人。一直在咳嗽，不喝热水。学校还是？你都怎么去？